心理交但都拿出来。我又初恋了。哦，我又初恋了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反正也很久没唱了。对。对啊，冠佑唱吧。每一次从爱恋离开，就像是会欠一块，欠一块，下次再不能失去了就更才一晚，这段都还没唱出来，就突然你的出现打破了对白，难道我的初恋了？